花朵。我的花朵会运用复合式的媒材，画出自己心中艺术的花盆。那我们一起开始吧。开始啊！完成啦！这是萱萱自己想的创意花皮。我们的花上面都会有2到3个颜色，这混在一起有特别的感觉。这就是萱萱自己画出来的成品啦。那我们下课见，拜拜。拜。